主席蔡英文总统也已经抵达。戴着口罩笑意藏不住，民进党34周年党庆，绿营大咖纷纷齐聚，热烈的掌声来欢迎。不知是不是就担心被做文章，原本赖清德只想拱手，停了几秒赶紧上前和郑文灿握手，毕竟两人被视作2024可能对手，而这一次党庆也全程改用音乐会形式。总统、副总统、行政院长都在，你的音效可以不要用枪声吗？有点敏感。话一出，台下嗨翻，果然很对年轻人的胃。仔细瞧瞧，台下还真的坐了不少年轻人。毕竟总统5206就职后才发出号召令，10天内有2000名年轻人入党，而后蔡时代的布局似乎也悄悄展开。立法院长游锡堃做东，找回民进党创党元老叙旧，这难道也是正国会想借机扩大实力吗？不止这样，多位正国会立委也提出修宪，将原来宪法中中华民国领土依其固有疆域文字，改成领土范围为宪法效力所及。正常国家一直都是我们的信念，也是我们要力推的。那在这一次因为修宪，我们刚好可以把这个议题重新论述。虽然否认和派系有关，但随着正国会整军、英系组织化，海派成立永延会，民进党内部的派系角力更加暗潮汹涌。TVBS 新闻林义杰、张志军、李作恒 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